道这么多年，可以越来越勇敢。杨幂应该算是这些人当中的一个吧。凭仗着超高的话题度和人气，使得她至今仍然是文娱圈的顶级流量小花。除此之外，31岁的杨幂长相仍然如同21岁一样平常，少女感满满。杨幂众所周知，杨幂很会穿，她带货的单品根基上数不胜数，很受美少女们的接待。带货女王的称呼，她理所固然担得起。这套粉色的软连衣裙文雅淑女，很合适杨幂的气质，既有少女的甜美，也有女人的轻熟。杨幂这件裸色的薄纱长裙仙气十足，裙子的材质是起轻薄的纱质面料，裸色就更显灵动和超脱了。裙摆是范景泽的款式，杨幂隐觉得傲的大长腿若隐时际，带着一点的小性感。杨幂这件少女裙相衬减龄，白色的一字肩蛋糕裙清纯又甜美，裙摆上拼接着黑色的圆圈，肩膀的位置有两个黑色蝴蝶结，少女感满满，配上杨幂的空气刘海几乎嫩爆了。杨幂现身某购档，此次的外形很惊艳，有别于之前的少女道路。身穿黑裙的杨幂成熟优雅了良多，提示了她的另一种风度。网友纷纷表示，如许的大秘密让人面前一亮，很性感。杨幂黑色的修身套衣把杨幂凹凸有致的身段前部勾勒了出来，一字肩的设计更有女人味道，妩媚又风情万种。杨幂的身段绝美，裙子没有肩带也不往下掉，这才像生完宝宝的妈。杨幂这条裙子是豆净简单的，剪裁很修身，裙子从上到下包裹住身体，即使没有肩带也不往下掉。杨幂这种瘦而不柴的身段刚刚好，该饱满的地方很饱满，该瘦的地方又很瘦。之前杨幂穿的都很少女，此次稍显成熟的服装却是大秀了一把好身段，这才像生过孩子的人。杨幂裙子很大气，团体圣诞剪裁，几乎没有任何多余的装饰，只是在前面用银线修上了图案，更显高尚文雅。